我的天哪，我都穷到吃预制菜了，我还管什么添不添加剂？是不是？2个人啊，5道菜，36.5块，150克的这个泡椒鱼皮，这个才4块钱。哎呀，鱼香肉丝这个卖相好呀，我已经分辨不出来什么是预制菜，什么是现炒子了。Hello， 王老板，我又来了。你好，你好啊！听说你们上了预制菜吗？啊，上了。你们那个预制菜带我看一下呗。左边在这边呢。我还没有吃过预制菜呢。你没吃过预制菜？没吃过，没吃过。你吃的所有的外卖基本都是这个啊？外卖？吃的所有的外卖。吃外卖就吃预制菜吗？对，你看都在这边。哎，这个咋吃啊？把它那个热一下就行了。就是热水泡一下，像视频里面一样。对，一样的。我天哪，好离谱！那今天还是占用你的锅，我再挑几个吃一下呗。可以啊。这个夫妻肺片凉菜12块钱一包，这个麻婆豆腐呢是6块钱，150克的这个泡椒鱼皮，这个才4块钱。这个牛了，糖醋里脊、黑椒里脊、辣子鸡，2个人啊，5道菜36.5块。一会儿给你们测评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怎么样，好不好吃。它这个水煮10分钟就可以直接开吃啊。不用拆开放盘子蒸。拆开干什么？视频上不都这样的吗？这是小炒回锅肉，咱们第1道菜啊。剪开，喂，哎，可以，先尝一下这个回锅肉到底怎么样。来一口啊，好吃啊！我原本以为它这个口感会特别烂，但是没想到啊，它该有的这个肉的韧劲还是有这个肉的韧劲的，比好多地方的外卖都好吃。这个是我们大众最常吃的菜，鱼香肉丝啊，现在给它开包。喂，这个看着可以。哎呀，鱼香肉丝这个卖相好呀，看这个菜，还有这个肉，看着都没有蔫啊，还不错。哇，这个跟饭店炒出来的感觉没什么区别啊。笋子吃到嘴巴里面还是那种脆脆的口感，不敢相信，现在预制菜都已经做到这种地步了吗？200克的黑椒里脊，这个黑椒味直接就扑面而来嘛。它这个黑椒有模有样的，主要是尝一下这个肉，哇，好好吃啊！哎，今天真的是刷新我对预制菜的认知了。我这个也好香啊，对吧？这土豆烧牛肉，我说实话，从这个卖相来看，你看不出来，你跟那个正儿八经的人家做出来都看不出来。你看，土豆还是块的。这牛肉好好吃哦！这袋多少钱？7.5块是不是？7.5块8.5块。这盖着米饭这不无敌了。哎呦，最后一道大菜啊，粉蒸肉。哎，这个看着可以，呆呆的一点汤汁都没有。哇，这卖相可以的吧？软烂的。我已经分辨不出来什么是预制菜，什么是现炒子了。它这个所有预制菜呢，就感觉像你做好的饭完了以后，稍微放了那么一会儿，打包运过来的那种感觉。哇，好神奇啊！预制菜呢，我吃完了。其实今天给我的感觉呢，还是有一点点小惊艳的。怎么说呢？就是单从口味上来说，我是完全分辨不出来你的外卖和这些东西味道是有哪些差别，甚至有些菜比某些饭店做的还好吃。像我这样子的人啊，平时没有时间去做饭，工作也比较忙的情况下，回家能自己热一包预制菜吃，我觉得也是蛮不错的。那可能有人说了，预制菜里面有很多的这个添加剂，我的天哪，我都穷到吃预制菜了，我还管什么添不添加剂？是不是？再者说了，你在外面吃的饭就敢保证没有一点添加剂吗？好了，今天咱们的视频就到这儿，下期见，拜拜。